今天來介紹一台2023年的凱宴 Cooper E Hybrid 的，我用最快的方式來跟你講一下這台車有什麼配備。LED 的頭燈系統，然後還有一個21寸的 RS Spider Design 的鋁圈。外觀呢，它還有一個 E Hybrid 的迷幻綠色，然後包含這個卡鉗也是綠色的。內裝方面，它有選配一個黑色跟沙漠灰性的內裝，標準內裝。然後呢，有跑車計時套件。然後呢，這台車里程數只跑8000而已。它還有全景天窗。這台車呢，還有主動式的懸壓系統。然後呢，還有免鑰匙系統。然後還有一個12.3寸的觸控式螢幕。然後它裡面還有包含 Apple CarPlay。後座除了空間大以外呢，它還有後面的它的冷氣調整。也都有，等於是它前面後面總共4區恆溫的空調都可以做。那這台車呢，其實前車主真的照顧得不錯，而且里程只跑8000而已。現在呢，這台車新車加選配將近600萬，現在只用賣358萬，歡迎來電賞車。